什么是通用调漂方法呢？也就是不管你挂虫儿、玉米、麦粒、拉饵还是做饵，水下状态都是一样的。方法非常的简单。第一步，不挂双钩，把浮漂座拉到靠近铅皮座的位置，抛入水中。由于铅坠的重量大于浮漂的浮力，浮漂会被完全拉入水中，此时水下状态八字环触底。第二步，修剪铅皮，慢慢修剪，直到浮漂与水面齐平。铅坠是一个悬浮状态，然后上推浮漂，让浮漂露出水面一目，八字环会再次触底。此时浮漂一目到八字环的距离，就是我们垂钓的水深。第三步，再次修剪铅皮，让浮漂能露出水面4目。我们来看一下水下的状态，八字环会从触底慢慢离底，离底的高度就是3目的长度。此时挂双钩抛入水中，浮漂还是露出水面4目，双钩躺底，此线弯曲。如果觉得太钝了，我们可以下拉浮漂，浮漂露出水面3目的时候，上钩就会是触底，下钩还是躺底状态。你学会了吗？